因为热爱自由，所以渴望行走，爆款气质女装，细节请点击视频下方链接。大家都知道，演员黄奕跟黄奕清离婚之后，因为女儿或者对方的事情，在网络上弄得不可开交。本以为办理离婚手续之后，重新回归于正常生活。从2014年离婚到现在，4年多的时间，两个人一直在纠缠，问题仍有可能随时发生。黄奕清经常会在微博上会铺一些关于黄奕的黑料，导致黄奕的工作也无法顺利进行，女儿的声誉也受到诋毁。黄奕接受记者采访，首谈家事。黄奕讲到自己与黄奕清之间恩恩怨怨，已经造成了自己精神和物质上的伤害，自己的工作也停滞，没有任何戏找上门。大家其实也可以清楚看到，这2年无论在影视还是综艺上都没有看到黄奕的身影。不得不说，这件事对黄奕的影响特别大，但是黄奕也很感谢这2年很少的工作可以见证女儿的成长。离婚之后，女儿判给黄奕，黄奕清似乎不太满意，经常会找各种借口开骂黄奕，爆料黄奕是同性恋，与闺蜜同睡一屋反锁门，还说黄奕与新男友在一起，婚内出轨之类的。估计网友们对他们俩的事情爆出来已经厌倦了吧。最近又爆出了新瓜，黄奕清晒女儿黄千灵的视频，里面黄千灵讲到自己与保姆阿姨住在一个小屋子里，而且还说小和尚会拿针扎她。大人的话大家可能会不信，但是小孩子的话不得不让人相信。面对突如其来的视频，评论炸锅了，讨论黄奕，更骂其没有母性。黄奕工作室表示，网络上所传的都是谣言，会以法律途径予以保护自己。在采访中也说到，女儿黄千灵也受到了网络暴力的影响，她是一个很敏感的孩子，希望受到更多人的认可和鼓励。黄奕也讲到，黄千灵在日常生活中是非常幸福的，老师们也很喜欢她，去年参加的真人秀节目也是女儿主动邀请参加的。黄奕也希望给大众看到最真实的黄千灵，不想让女儿有不属于自己的人设，也不希望让女儿过一个不幸的童年，也不想当一个恶劣的母亲。有些网友则表示，黄奕是真惨，遇到这样的人，她老公是个极品，嫁错人的代价好大，我感觉黄奕清又要出来撕黄奕了，上错花轿嫁错郎。网友们的评价都很扎心了，真的是十分心疼黄奕母女了。看到黄奕的最新采访，大家是不是对这件事情有些改观了呢？究竟黄奕和黄奕清谁对谁错，还是交给时间吧。